来自森林的巨人，以及打电话时偷窥你的大脑袋，还有在你巡逻时出现的噪音。没错，这就是今天我们玩的游戏《山林生物》。温馨提示：如果你比较胆小，那还请艾特你胆大的朋友一同观看。游戏开始是一段简单的小介绍，翻译过来大致意思就是我们的主角中年失业，没有办法走投无路了，在报纸上找到了这份护林员工作。正式进入游戏，到了我们操作的时间，任务提示找到瞭望塔，那应该就是这个了。咱们上去看看接下来要干什么。有个监控，有个电话，还有一台电脑，不过点了都没有反应啊。任务是让我们点对讲机，点一下这个对讲机。对讲机说话了，说话这个人是跟我交班的同事，他在介绍我都需要干嘛。对话结束，接下来就是正式工作环节，查看监控，让我们看看都有什么吧。这几个屏幕随便点一个应该就行，可以。第一个监控是配电房，我停车的位置，一切正常。第二个是瞭望塔附近的路口，也是一切正常，没有异常。第三个好像有点异常啊，有一坨红色的不明液体，哦，是物体。接下来我应该是要去这个地方看看，还是恐怖游戏的老套路，原汁原味。这边有点拖沓，咱们加速一下。OK， 到地方了。咱们现在要查看前面这个红色的东西，不能有贴脸吧？有点慌啊！哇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好像是碎肉。主角这会儿开始自言自语了，说什么要去瞭望塔报备。触发了一段小剧情，咱们那个主角打电话摇了一下人，然后睡着了。现在是怎么回事啊？现在是醒了。我靠，什么动静啊？提示还是让我们点对讲机，是我同事，不过他怎么不说？这是，这怎么还停上电了？看一下监控，我车好像还被人砸了。第二个路口是正常的，没有任何异常。第三个也是有一坨碎肉，没别的了。咱们退出监控。那我现在应该是要去配电房把这个电推上去是吧？咱们走快一点。好，这边我们还是加速处理，不然的话太拖沓了。来了，有点不对劲儿啊。有东西吗？没有东西，咱们继续。到地方了。我这车好像是让这个800号大脚丫子一脚丫子旋进去了，给发动机都踩扁了。咱们现在去把闸推上去，看看还会发生什么。目前的话是没有看到任何高能的。在这儿推一下，有电了。接下来应该是要原路返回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。返回去之后，我觉得贴脸还有跳杀什么的应该就快来了。任务还没有给我们提示，不知道要干嘛，然后还没有看到任何的高能，我是不是得多逛逛啊？哇，玩抽象的是吧？这喝多了吗？这是？不管他，咱们快点去瞭望塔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我应该是要打电话找叔叔。现在监控是点不了的，对讲机也点不了，电脑的话也不好使。点一下电话，电话是可以点的。跟我猜的一样，现在是电话打给了911。主角把这里发生的事情跟叔叔描述了一遍。看下对方回复，对方的回复是让我们等着，一会儿就到。好，电话挂断了。哇，什么东西啊？Oh my god， 有个大脑瓜子。这会有任务提示了，让我们去木屋里面躲着。OK， 现在我们到木屋了，进屋。这个转场有点慢呐。
木屋里面有点乱，现在是没有看到任何异常的，外面也是正常的。然后主角在自言自语，这边大家看翻译就 OK 了。任务是要我们再往里面躲一层，箱子什么都点不了，地上好像全都是药，不能是咱们这个主角有精神分裂症吧？还是说历代在这里上班的都有病啊？这个门可以点。好，接下来我等着触发剧情就行吧。过来了，走了。他走了之后我就能出去了吧？得等我们这个主角讲完话我才能走，好像是这样的。好，可以走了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去配电房，搞快点 ，Let's go。大的要来了，可能会有追逐战啊，大家不要紧张。你们看吴姐的视频呢，把它当成一个睡前故事来看就 OK 了。好，这个路我已经记得清清楚楚了，咱们就一直往前走就行，不用管别的。这个巨人还没有出现，我是不是得回头看一眼啊？啊，没有东西，继续走。他来了，主要是这也不吓人呐，这是个小孩子玩的吗？继续往前走啊，到前方直接左拐就是配电房。不过我的车是开不了了，我应该是要躲到配电房的房子里面去。好，继续走。什么情况？听动静，我是被踩扁扁了吗？这就结束了？这也太潦草了吧！